程晓，你很好，是我的问题，是我自作多情，误会你了。我没什么能给你，没什么能给你，最害怕转身就有人把我代替。我把我今生的自己，把全部都给你，掏空真心也无能为力。在回忆着你，忘记呼吸，肆无忌惮清晰。程晓，你没有什么要跟我说的吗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本来也不属于我，我怎么可能？那是因为你拒绝了我。你的手没事吧？啊？